我们新年快乐啊，我喜欢的点点关注啊。年丰也如风筝，增福增财增长寿，寿山寿海寿长生，增福增财增贵子，子孝尊贤代代荣，荣华富贵年年有，有钱有资有前程。
八分钟的时间了，反正最后那个玉宝是哈尔滨的妹子啊，喜欢的点一下玉宝的订阅通知。是谁敲开了我？咱们把那个。直播通知点一点啊，手机用户点上面加号的那个小心，电脑用户点下面直播通知勾勾。下一场给哥哥们跳性感的舞蹈，这一场先跳这个喜庆的秧歌，因为那个过年了嘛。虽然我跳的不算太好，我希望就是哥哥们新年快乐，万事大吉。公屏扣个小六，哥哥们。完了之后，我们把这个直播通知、订阅通知点一点，这里，我们凑到100啊。都说游客是衣食父母，为啥到我这都是后爹后妈呀？这怎么回事？小新点的特别少，直播通知也点的特别少，难道你就不能给我一个机会吗？点一下直播通知呗。只为了世界上最美的表情。下一场给大家跳性感的，所以这一场也不要忘了点关注，因为玉宝是艺校毕业的，什么舞蹈都会跳啊。点一下直播通知，然后再给大家跳一个二人转。只为了我心中的每次感动，踏上旅程。我知道前方一定坎坷重重，暴雨狂风。我知道我的生命从此一定与众不同。
房间的没有，这里就是九九三全网最专业、最有颜值的舞蹈频道，不能光有颜值，也得有专业。宝儿，你可以，那是我的，就是会发光的地方很多的，但是你没看对地方。完了之后点一下直播通知啊，手机用户点一下上面加号的那个小心，电脑用户点一下下面直播通知勾勾，下一场给哥哥们跳那个现代舞，所以先把我的直播通知点一点。脑袋发光，谁说的？谁说我脑袋发光啊？就到大哥，我们家哥哥老说我说玉宝，你看人家的妹子都，哎呀，就是就那小皮肤嫩的，一掐都能出水。我想说来着，那没掐对地方，掐对地方我也出水。点一下直播通知，快点，哥哥们！手机用户点上面加号的那个小心啊，电脑用户点下面直播通知勾勾。还有那个两分钟的时间了，也跳不了什么了。完，希望哥哥们把这个直播通知啊，再往上点一点，要不就没有时间了。完了，现在点吧，现在点吧。完了之后我就再跳一个吧，还有两分钟的时间。这里的那个关注再往上点一点，哥哥们，在这里啊，这里再往上点一点，把免费的小心给玉宝点一波。其他主播到人家那又刮雷又刮又打风又下雨，到我这怎么天晴的呢？能不能也给我点点？能不能也给我点点？四都跳，我不知道能不能跳完了。完了之后先跳着看吧。完，哥哥们没点直播通知的再说一遍啊！手机用户点上面加号的小心，电脑用户点下面直播通知勾勾啊！点我有惊喜，点我的都发财。大红的灯笼挂起来，吉祥的彩带飘在天外，红红的中国结转起来，今天的幸福门就要打开。锣鼓喧天欢歌来自天来，鞭炮齐鸣兰花也朵朵开，苹果香蕉瓜子是你最爱，今天就是喜事要到来。